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地禱告，凡事謝恩，因為這是上帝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。帖撒羅尼迦前書4章16至18節。我要向耶和華歌唱，因他用厚恩待我。詩篇13篇6節。感謝大家一直嘅代禱守望，願主念記。願耶和華賜福給你，保護你；願耶和華使他的臉光照你，賜恩給你；願耶和華向你仰臉，賜你平安。民數記6章24至26節。